喉咙出现4个症状时，可能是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。1、持续性咳嗽。持续性的咳嗽可能是呼吸道感染、支气管炎等疾病的症状，需要医生进一步评估。2、吞咽困难。长期的吞咽困难可能是喉咙问题或甚至食管问题的症状，需要及时就医。3、持续性喉咙痛。喉咙持续出现疼痛或不适，可能是由感染、过敏等引起的。例如，喉咙疼痛可能是咽炎、扁桃体炎、喉炎等感染性疾病的症状。4、喉咙肿胀。喉咙感觉肿胀或发现有异常的肿块，需要立即就医，可能是甲状腺肿块、淋巴结肿大等严重问题的症状。如果喉咙不适症状持续，没有得到改善，建议及时就医。